哎，我们现在啊、哦，哎，我要推测给你看哦。Hello， a 分之二 b 平方哦，这个正交形场怎么推呢？哎，这样子哦，来，我用课本的推法就好。来说，看我这边，你把这个 p 跟 f 2把它怎么样，把它连起来，你可以写在你的讲义上面哦。来，你告诉我，你这里看到一个什么三角形？直角三角形，对不对？来，那请问你哦，这一段我如果令它叫做 x， 好喽，这段如果令它叫 x， 那请问你这一段是谁？哎，这一段加这一段是几 a？ 二 a 啊，所以这一段叫 x， 那么这一段叫做二 a 减掉多少？二 a 减掉 x， 对不对？同学，那这一段是几倍的 c？ 这一段是不是两倍的 c？ 对吧？同学，这是 x 嘛？啊，正交形长就是几倍的 x？ 就是两倍的 x， 所以只要你 x 能够算出来，把它乘两倍，是不是就得到答案？啊，你怎么算这个 x？ 课本的讲法也是一样啊，你就用直角三角形，透过什么东西，毕氏定理就可以算 x。我算一次给你看好不好？需要吗？好啦，我觉得我还是需要算一次给你看。来，斜边的平方，哎、欸，我写在这边哦。斜边的平方2 a 减 x 的平方，斜边的平方会等于来谁的平方 ？x 的平方。再加上什么？二 c 整个的完全平方，来这样写有没有问题？哎，这样可以吧？这样可以哈、哦。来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把它打开，这个打开之后会得到什么东西呢？得到四倍的 a 平方，然后减掉四倍的什么？减掉四倍的 ax， 然后再加上什么？再加上 x 平方，然后会等于来这里是 x 平方。再加上四倍的 c 平方，好，写到这里，你看一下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应该没有什么问题，对不对？就写到这里啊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同学，这个 x 平方跟这个 x 平方怎么样？就消掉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整理一下哦，我们整理一下，来，我们发现四倍的什么？四倍的 ax， 来会等于四倍的 ax 会等于四倍的，把四提出来，这里是 a 平方再减掉什么？c 平方 ，OK， 哎、欸，写到这里可不可以接受？可以哈、哦。那写到这里之后，同学，那你再看哦，这个式跟这个式是不是又可以怎么样？又可以消掉。消掉之后，你就发现，哦，原来我的 x 是多少？我的 x， 你再把这个 a 除过去，我的 x 叫做 a 分之什么 ？a 平方减掉什么东西 ？c 平方。然后，同学，你再看哦，来，它会等于 a 分之。来，同学，我问你 ，a、b、c 的关系在椭圆的世界里面 ，a 最大，对不对？请问你 ，a 平方减 c 平方是谁 ？b 平方啊，所以这个东西就是 b 平方，你懂吗？我跟你讲，我证出来了，课本就是这样证，课本就是这样证明，听懂吗？证明这个叫正交形场，叫做 a 分之二 b 平方。我现在已经证明这个 x 叫 a 分之 b 平方嘛，啊，你把它乘两倍，是不是就得到正交形场？正交形场，我告诉你，你要会证哦，因为这个证明不会很难。如果很难，我就不会教你，你懂吗？很难的我都会跳过去，因为我不勉强你们。但是这个证明还蛮简单的，所以你要会哦。而且这结论要记下来，好，这结论要记下来。好，然后我们要教同学怎么记啊？哎，同学你知道这怎么记？这有口诀哦，这个口诀啊有点烂哦，但是我觉得。还不错。哎，这个你知道，我们会想尽所有的办法，让同学把这个东西记下来。哎，把这一个写上去，你们知道我在讲什么梗吗？鸭蛋薄脆。哦哦，鸭蛋薄脆。哎，卖鸭蛋的老婆叫鸭蛋薄，对不对？你知道为什么这个跟这个会有关系吗？在座的同学，因为。大家应该都是闽南嘛，都会讲闽南语，对不对？会，会吧？来，那我问你哦，来，我问你哦，这个闽南语怎么念？卖鸭蛋的老婆，闽南语怎么念？阿门贝啊。对，阿门贝啊，对不对？阿门贝啊，阿卖鸭蛋的老婆。那我问你哦，这个就是啊啊啊，然后就闽南语的一二三四五怎么念？能啊，进能杀起锅，对，阿门贝啊，哎，记起来了，你。是不是很烂？是不是很烂？烂到笑，烂透了，对不对？烂到笑，就烂透。我跟你讲，越烂越容易记住，你就这样把它记下来。
对，但是你出去，如果你讲这个，人家笑你，你不要说是我教的哦。好，我们要切，跟我没有关系哦。哎，再讲一次哦。我跟你讲，这外国人绝对不会，因为外国人他不懂闽南语，你懂吗？闽南语只有我们懂而已啊，所以这是我们的专利耶。哎，这我们的专利，只有我们才懂这个梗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正交闲场以后，你就记叫阿努贝啊，叫阿努贝啊。人家问你，如果你去口试啊，人家问你为什么，你不要跟他讲啊，叫阿努贝啊，不是哦，是要证明的，你懂吗？这可以证明的，证明出来是这样哦，好不好？叫阿努贝啊，阿努贝啊，一旦我们记下来，有。哎，好啦，这个我已经跟你讲了，这个叫正交闲场哦，有记下来哦。我记下来了。有记下来了，太棒了，人生真是太美好了啊！好，那我们现在我就要进入下一个阶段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椭圆的结构已经差不多了，现在我们要开始推椭圆的什么方程式哦？椭圆的方程式，你翻到你的讲义的第一页 ，Hello， 翻到前面来。来，那个勇士帮我到这边哦。我们先要开始推椭圆的方程式。好，那椭圆的方程式一定是先从定义出发哦。同学 ，PF1 加上 PF2， 同学会等于几 a？ 会等于2 a， 对不对？同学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 P 是一个动点哦，这个 P 是动点 ，F1、F2 是给定的点哦。啊，这个叫做什么？交半径和嘛，交半径和是个定值，叫做 2a， 对不对？然后同学，你看到我们的讲义哦，我们的讲义就开始去推嘛，对不对？你有看到吗？我已经帮你把过程全部写好。我这里跟你讲哦，这个证明我不勉强啊，所以我不打算在黑板上整个推一次给你看。你有没有看到我帮你已经帮你打好了？你有没有看到第一页的左下角？我已经整个帮你打好了，他就开始去推。过程有点繁复，但没有关系。但是推推推，最后你会发现，它推出来的方程式，它会变成这样哦。哎 ，PF1 加 PF2 等于 2a。你仔细看我里面推导的那个内容哦，推出来的结果它会变这样。来，我帮你把结果写出来就好，叫做 a 平方分之什么 s 平方，再加上，来再加上 a 平方减 c 平方。分之 y 平方等于一，在你的讲义上找到这一个家伙，然后用你的荧光笔把它框起来，这一个家伙就是我们推出来的椭圆的什么东西方程式。来，你先把它框起来哈。而且我跟你讲哦。我们现在推的这个椭圆啊，来，同学你看我这边，我们现在推的这个椭圆，它基本结构是长这样哈。我先跟你讲它的基本结构是怎样，它会先给你两个焦点，好，然后这两个焦点，一个叫做 F1， 假设在右边好了，好 F1， 然后一个叫 F2 在左边，然后 F1 这个点坐标我们定它叫做谁 ？C 零 ，F2 这个点坐标我们给它叫做谁？叫做负 C 零。这样没有问题嘛，对不对？同学，你只懂我意思。然后 PF1 加 PF2 是不是会等于 2a？ 那这个 PF1， 同学，这个 P 点，对不对？这个 P 点当然是，你看嘛，这个 PF1 加上 PF2， 这个绳子，对不对？这个交半径的和一定要大于这个焦距嘛，对不对？这样才能够拉出一个椭圆。所以从这边他就开始去推哦，推推推推推，对不对？你看这里是不是会形成一个椭圆？哎呀，这个椭圆哦，我稍微画一下，画的不准没关系哈，就大概长这样嘛。好，这个椭圆就这样。好 ，OK， 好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焦点一左一右，对不对？这个叫做左右型的椭圆。我们发现一件事情，它最后推出来的方程式长这样。同学问你，长这样你能接受吗？不能接受，因为长这样子，这个椭圆你可以用 a 跟 c 去把它表现出来，对不对？其实数学家推到这边，他们觉得。好啦，长这样已经算是很可爱的啦，已经算很可以了。可是我们总希望可以用更好的方式把它写出来。所以你猜他们怎么样去改良这个写法？他们改良写法的想法其实就怎么样？哎，你讲啊，他们怎么去改良这个写法？很简单，他们不想看到这个 a 平方减 c 平方嘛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东西看起来有点讨厌，所以他们做了一个什么动作啊？你猜？他们就令这个 a 平方减 c 平方给它一个新的名字啊，给它一个什么名字？就令它叫做谁？哎，这个是人令出来的哦，
就令它叫做 b 平方啊，因为 a 一定比 c 大嘛，所以 a 平减 c 平一定是个正数嘛。啊，这个正数我们不想写 a 平减 c 平，所以我们就给它一个代号嘛。那这个代号就是谁？就是 b 平方。所以以后椭圆的方程式就长这样 ：a 平方分之 s 平方加 b 平方分之 y 平方等于一，这是左右型的椭圆。而且你看哦，一旦你令 a 平减 c 平等于 b 平，你回到一开始刚才那个图形，你有没有看到？这里，这里，来，回到我这边，同学问你。a 平减 c 平叫做 v 平嘛，所以很合理的 v 的长度就应该是这一段，这样听懂吗？所以这种东西跟定义的顺序有关。有些人是先从方程式着手，然后得到方程式之后，再来看这一些线段长度在哪里。啊，有些人是先去定义这些线段的长度，然后再去搭配那个方程式，其实都 OK。这样反正就是在椭圆的世界里面，我跟你讲有 a、b、c 三个线段哈，然后这个方程式是这样推出来的。好。哦，我好累哦，让我喝口水好不好？咻咻咻咻，我是不是听到关键字了？你到底想怎样？有什么毛病？欸，我很多东西要教的，我真的是死小孩不知死活，真的是。来，对，然后同学我跟你讲哦，你看到我的讲义啊，那边讲到椭圆的面积，对不对？那个椭圆的面积，你把它写一下。那个椭圆的面积叫做谁？你知道吗？叫做 a 乘 b 再乘上 π。好，这个不会考了，这个是以前的教材，你就写 a 乘 b 乘 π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你就写上去，椭圆的面积就是 a 乘 b 乘 π。其实这个东西也很好记啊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同学，你看我手上这根橡皮筋，这个有人是这样解释哦。同学，我问你哦。这个橡皮筋它是一个什么？永智如果在拍我这边，拍到你过去了。凑我这边。而且这个橡皮筋看起来是个圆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啊，你如果把它变形，比如说我这样拉，你有没有觉得它好像会变成一个什么东西？变成一个椭圆。所以其实数学上有人主张一件事情，就是说椭圆如果它的长轴跟短轴一样长的话，这个椭圆其实它会变成一个什么东西？圆。所以有人是这样子说，他把圆当成是椭圆的什么？把圆当成是椭圆的一个特例，好，但是也有人反对这样的说法。不过没关系，同学，我问你，圆的面积叫做什么？圆的面积是不是叫做派什么？派 r 平方，对吧？圆的面积叫做派 r 平方嘛。那椭圆的面积叫做 a b 派，你会觉得这两个东西很像，对不对？如果 a 等于 b 的时候，是不是就变化退化变成圆？你懂那感觉吗？本来是个椭圆嘛，那如果它的长轴跟短轴一样长的时候，它是不是就变成一个圆？所以你可以用圆的面积来记椭圆的面积，这样 OK 哈？知道我在说什么？尽量讲得很简单喽。好，然后现在来，我再讲一个重点。我们现在要来谈论椭圆的标准式啊。来，回到你的那个讲义哦。啊，如果讲义写不下，你就写到那个笔记哦。我们现在要来谈椭圆的标准式。好。来，椭圆的标准是有两个 case 哦。来 ，case one， 来写上去哦。好，我画图给你看哦。好，我画图给你看。来，第一个情况，第一个情况是什么？是左右型的椭圆。等一下我会教你怎么记哦。同学，你跟着我一起画图。我们现在要开始学会画椭圆哈。来，跟着我一起画吧。所以我们在金门要买文具都去哪里买？你们都去哪里买？金玉堂吗？你去那个金玉堂哦，你知道金玉堂有在卖一种尺吗？啊，你知道那个尺怎么样吗？它那个尺上面哦有一些图案，有没有？有那种上面有抛物线、椭圆跟双曲线的，你去买一支好不好？它那个可以帮你画出很漂亮的椭圆。我觉得那个尺蛮重要的，如果你能够画出标准的图形，对你解题有帮助。有听到吗？就是它会在那个尺，那个尺是透明的尺，然后上面会有一些凹槽，然后你就顺着那个凹槽去画，就可以画出很漂亮的几何图形。应该有在卖，你去买一支，全班一人买一支哦。所以同学，你现在要开始学会画椭圆哦。椭圆，来，我们先画左右型的椭圆，来，大家一起画哈，大概画一下。如果这个不熟练哦，刚开始画都会有点丑丑的哈。来，大家一起画吧。哦，受给。
哎，我好久没画图了，现在画出来一定都丑丑。好了，虽不中亦不远矣，好，应该也没有到太丑。来，你先画这个椭圆哦。然后这个椭圆，它的焦点一左一右，来这里 F1， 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 F2， 啊，这个椭圆的焦点一左一右，这个我们称为叫做左右型的椭圆哈。来，你把这个椭圆画出来哦，我现在在等你，来大家一起画图，然后把这个三角形也把它画出来，然后把它该有的长度把它标出来。同学，这一段长度叫做 A， 这一段长度叫做 C， 这段长度叫做谁？叫做 B。这个是左右型的椭圆，这样 OK 吗？来，请你画这个图哦。来，这是 X 轴，这是 Y 轴。现在我们椭圆的中心都还在原点，将来我们会把椭圆把它怎么样？把它做平移的动作，这样 OK 哈。然后除了左右型的椭圆之外，我跟你讲哦，椭圆除了左右型，它还有什么型？哎，你猜啊，就跟抛物线一样啊，抛物线有左右型的，也有上下型的。那你猜会不会有上下型的椭圆？当然会有啊，对不对？哦，就比如说这样子，来，你跟着我一起画，哦，这个东西，反正最后结果都是一样的。来，我画一个上下型的椭圆哦。上下型的，等一下帮你整理这个重点哦。哎咻。OK。上下型的椭圆，上下型的椭圆呢也很简单。同学，我跟你讲哦，上下型的椭圆就是它的焦点怎么样，一上一下，一上一下 ，F1 跟 F2， 这样可以哈。刚才这个是 C0， 然后这是负 C0， 那这边一上一下的话，这个 F1 叫做0 C， 这个叫0负 C。焦点如果一上一下，我跟你讲，画出来的椭圆就是一个上下型的椭圆哈。然后一样哦，来这里把这个直角三角形把它画出来。这个直角三角形里面，你一样可以看得到那三段的长度。来，同学，我问你，这一段叫做谁？你讲话。我跟你讲是一样的哦，一样的。这段叫做 B， 这段叫做谁？看我，你们是不是有人不知道？来，同学，这个叫做 C， 啊，现在椭圆我把它这样转过来，这一段叫做谁？这段还是 C 啊？同学，那这个呢？这个是谁 ？B。这个是 B， 很好。那这一段是谁 ？B。这段是 A 啊，你的 A、B、C 会变这样吗？听懂吗？你只是把它转过来而已嘛，左右型转过来变上下型，听懂这感觉哈？好，那现在我帮你整理哦。上面这左边这一个它的方程式，好，来，我写给你看哦。它的方程式推出来会长这样 ：a 平方分之 s 平方加上 b 平方分之 y 平方会等于一。好，跟着写哈。这种椭圆我们称为叫左右型的椭圆，左右型。那为什么叫左右型？因为它的焦点一左一右。好，我把它写清楚。焦点一个在左边，一个在右边。好，焦点一左一右，这个叫左右型的椭圆。好 ，OK。然后另外这个椭圆哦，这个椭圆它的方程式。经过数学的推导了哈，经过数学的推导，它的方程式长这样，它的方程式长 b 平方分之 s 平方加上 a 平方分之 y 平方会等于多少？会等于一。同学，这种叫做什么？这种叫做上下型的椭圆。上下型的椭圆。好，那上下型的椭圆就是它的焦点怎么样？一上一下，来，你先写到这边，我等你哦。然后等一下，有些东西还要跟你再解释一下。来，这个慢慢讲哦，把它讲清楚。哎呀，我你还行，还可以。哎呀，教数学真的好难哦，你不觉得吗？人生就是这样子啊，真的。你知道教什么最爽吗？国文。国文哦，怎么会？教体育不是最爽吗？你不觉得教体育最开心吗？学生最喜欢体育课，对吧？对。好，很棒。好。
来，那个你写完了吗？还是再给你三十秒。30秒。再三十秒，来，然后等一下我教你怎么记，然后告诉你这个概念怎么形成，然后从这个概念里面你又可以看到什么东西。其实我们进度要快哈，要赶快把椭圆讲一讲，然后就准备进入双曲线了。但是基本概念因为很重要，所以这边无论如何，这个有点难啊。这圆锥曲线，我跟你说，你们现在的课纲，你们文组还有圆锥曲线哦。你知道新的课纲啊，那个108课纲，文组已经不用学抛投双了，你知道？你们可能是最后了，以后念文组的抛投双都不用学，只剩理组要学，就你懂。以后文组连抛投双都不用学，以后你的小孩你会发现啊，没有抛投双的，对，整个都不用学。就如果你念文组的话，就是这样子。OK。好，好了没有？好了没有？来，首先哦，来，同学你看这边 ，Hello， 来，所有人看我，来那个谁啊，不要睡着了，来看我这边。同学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要怎么记？左右型的焦点一左一右，对不对？上下型的焦点一上一下。我跟你说，这个东西都是用数学的方法去推导出来的。这个是它的什么？这个是它的方程式，对不对？我问你一件事情，你会不会记错？我跟你讲，太容易记错了，对吧？这个左右型的椭圆 ，a 平方 b 平方在这里，上下型的椭圆会颠倒过来，这边变 b 平方，这边变 a 平方，会不会容易记错？很容易记错。那椭圆到底该怎么记呢？我教你一个方法。椭圆你要记它是左右型还是上下型，我跟你讲，你就看谁的下面比较大。你懂我的意思吗？我问你，在椭圆的世界里面谁最大 ？A 最大。然后我问你哦 ，A 最大。来，所以你看这一个，你看它哦，你看着它 ，A 最大嘛。所以现在是谁的下面比较大 ？X 的下面比较大。所以来这边就写 X 下大。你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再教你怎么记哦。S 的下面比较大，然后同学 ，S 的下面比较大 ，X 是管左右还是管上下 ？S 是管左右的啊，对不对？你就这样联想 ，X 是管什么？是管左右的嘛。所以这是一个什么型？这是个左右型的椭圆。你听懂那感觉吗？我们以前念书都这样记哦，我是这样记哈。你怎么判断它是左右型还是上下型？我跟你讲，看谁的下面比较大。在椭圆的世界里面 ，A 是最大的。所以你看下面这一个，你告诉我现在是谁的下面比较大？是 Y 的下面比较大哦。来，你就写 Y 的下面比较大，对吧？那 Y 的下面比较大，大家都知道 Y 是管什么 ？Y 是管上下的。所以如果 Y 的下面比较大，我跟你讲，这就是一个上下型的椭圆。这样我听懂吗？有没有把它记起来？有没有？可不可以啊？可以哦。行不行呢？而且同学，你看哦，Hello， 来，同学，我问你一件事情哦。其实这段长度是 a 啊，所有人看我这边，这段长度是 a， 其实你还可以从它的方程式来解释哦。同学，我问你，如果 y 等于零哦，来，如果你定 y 等于零，这一项是不是不见？来，所有人看我这边，如果你定 y 等于零，这一项是不是不见？所以 s 平方就会等于 a 平方 ，s 平方等于 a 平方，所以你的 x 是不是就等于正负 a？ 你听懂那感觉吗？所以有些老师是他会先推方程式，然后再从方程式再来看这个图形里面哪些是 ABC， 你懂那？你懂我在讲什么吗？所以你也可以从它的方程式本身的结构去看出来，这段长度是 a， 那这个是 b， 对不对？如果你定 s 等于零的话 ，y 平方是不是等于 b 平方？所以 y 又等于正负 b， 这段就是 b， 这段就是 b， 听懂那感觉哈？知道我在讲什么？就是说大概知道这个意思哈。好。然后我再想想看哦，这里还可以跟你讲一个什么东西呢？不要休息，不要发出奇怪的声音，好不好？我最后再讲一个观念哦。同学，你知道为什么上下型的椭圆会长这样吗？为什么？左右型的长这样，为什么上下型的会长这样？你当然有人会说啊，老师，这不是用定义吗？就 P F 1加 P F 2等于2 a， 对不对？然后就慢慢推啊，那个推的过程很复杂，对不对？推出来就长这样。这样讲可以，但是我这里想要跟你复习一下高一的东西嘿。来，同学看我这边，所有人看我这里哦。我现在帮你把这东西哦讲一下。来，永志帮我拍这边哦。
你们高一的不知道还记得多少呢？哎，你知道我现在在画什么图吗？哎，你知道我在画什么图吗？你们高一啊，同学，这个叫做，如果这个叫做 y 等于什么 ？log 以二为底 x 的对数，你知道这个东西吗 ？log 还熟吗？对不对？那这个东西如果把它写，用另外一种写法叫做 x 会等于二的几次方 ，y 次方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写法就是这个写法，对不对？同学，那这个是谁？这个叫 y 等于二的几次方，二的 x 次方。所以我们高一的时候有讲过一件事情啊，同学，你看这两个图形对称于这一条直线，对不对？你有没有注意到它的 x 跟 y 刚好怎样颠倒？有没有？你有没有看到这个感觉？高一有教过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概念我跟你讲哦，跟椭圆有关系哦。你说哈，这跟椭圆有关系？当然有关系哦。来，我画给你看哦。对不起，这个椭圆可能画的有点丑丑的哦，但是应该算了算了，我还是尽量把它画标准一点，帮你把这个观念讲一下哦。哎，来，我画给你看哦。啊，因为也快下课了哦，就这样。来，你把这个图画上去哦。好，然后如果我画一个这样的，哎呀，这个都跟高一有关哦。